开放的时代里，不要活成老板赚钱的工具，要活成自己的 IP。你可以想象一下舞台上的演员，如果你只是跟着别人安排动作，唱别人的歌，那你永远只是背景板。可如果你敢亮出自己的光芒，用自己的声音和风格打动观众，你就是舞台的焦点。职场和人生也差不多，很多人每天努力工作，看似很拼，可真正的价值在哪里？如果你只是完成老板布置的任务，只是为公司赚钱的工具，那么一旦市场变化或公司调整，你可能被轻易替代。你辛苦工作的每一分每一小时，都可能只是别人的利润来源，而不是你自己的资产。那怎么办呢？答案就是成为自己的 IP。IP 也就是个人品牌，它是你独立的价值，是别人无法替代的能力和影响力。有了自己的 IP， 你的收入和价值不再完全依赖老板，而是由你自己掌控。你可以分享经验，输出知识，积累粉丝，创造被动收入，你的时间和努力才真正属于你自己。要做到这一点，需要3件事。第一，持续积累核心知识和技能，不断提升自己的能力。第二，主动输出价值，让别人看到你的方法、经验和独特见解。第三，形成属于自己的风格，让别人一想到某个领域就联想到你。记住，开放的时代给了每个人机会，但机会不是靠活成别人的工具获得的。只有把自己打造成为独立的 IP， 你才能真正掌握自己的命运，成为自己人生的主人。